湖水沟团旗之帝王福台连续剧3月22号在土城正统乐里门圣母庙举办开镜仪式，活动邀请台南市议长郭信良、议员李中琴、中嘉宽平、上主车三冠龙有线电视总经理陈建春、副理罗启俊、电成功组庙主委、圣母庙以及市府相关局处的代表，甲剧中的演员。这会向上苍祈求开镜大吉，收视长红。祈求妈祖保佑国泰民安，保佑本剧《黑水沟传奇之正王府台》开拍顺利，成功上映2代。湖水沟团旗之帝王福台这出戏剧是由资深演员李新文担任导演，剧本以电成功福台赶走荷兰人的故事为背景。描写东山过台湾险渡湖水沟，冒着救赎一生来台开垦打拼的历程，是一出无分族群、使人感动的台湾历史故事。黑水沟传奇之郑王赴台啊，它讲的是400年前郑成功东入台湾收复台湾的第一步。那他讲的有亲情、爱情、友情啊，其实它是一个古装的偶像剧，以郑成功为背景。这故事我是希望能够，把它拍得更精彩，呈现给观众的时候，希望大家会喜欢这部戏《黑水沟传奇之郑王赴台》。湖水沟团旗之帝王福台战斗片会当顺利开镜，除了感谢文化部补助以外，导演李新文也特别感谢海军陆战队粉甲蓝联盟、中嘉宽平，也有济地方士绅的大力斗相共。这边要特别感谢陆战队弟兄啊，也加入我们的阵营，然后帮我们去做那个很多那个将官啊、士兵的一些演出。在那边特别感谢云嘉南陆战队这个退伍军人协会蔡理事长，还有所有弟兄一起来帮助我们完成这个历史的使命啊！感谢周围所有帮助我们的中嘉集团啊、中嘉电视等等。荣幸可以参与这一部戏剧的这个赞助哈。那最主要是我们会提供他们在台南市这边相关的一些宣传哈。那还有我们的摄影棚也会借给我们的这个制作团队来制作相关的一些故事场景。那中嘉宽屏、双子星跟三光网也是在地的媒体。那也很高兴有这一次的机会可以协助这部戏剧的这个制作。那希望借着这一次的机会呢，也可以让我们的本土的影视产业更加的蓬勃发展。我们非常感谢制作单位呢，能够借由郑成功的史迹呢，拍成电影，让大家知道台湾的历史。这个我们非常的感谢。戏剧《湖水沟团旗之帝王福台》结合纪录片、偶像剧、剧情片等创新风格手法，在历史相关实景古迹甲美景来翕片，结合故事人物的情感，希望带予观众有血有泪、无分族群的感人故事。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